还是这些猴子美丽？南陀答道：当然是孙陀罗美丽了。猴子长得这么丑怪难看，怎能和孙陀罗比较呢？世尊，您分明在侮辱孙陀罗吗？佛说：你真聪明，知道美丑之分。好了，该回去了。回去之后，思妻一切虽然时刻想要逃跑，但都没有机会。佛见他天天愁眉不展，于是就带他到天上游览。看到所有的天宫真是庄严华丽，又见到某一个天宫里有一群美妙绝伦的天女们。佛就问南陀：你看是天女美丽，还是孙陀罗美丽呢？南陀说：当然是天女美丽了，孙陀罗与天女比较，就好像猴子比孙陀罗一样。孙陀罗怎可跟天女比呢？他看见一群天女如此娇美，居然没有主人，于是就去问一位天女：谁是你们的主人？天女说：我们的主人是佛的弟弟孙陀罗南陀，他现在已跟佛出家修道，来世则升到此天宫，我们这一些天女都是要陪伴他的。南陀听了欣喜若狂：有这么多美丽的天女将陪伴着我，我一定要用功修行。这回他把孙陀罗完全抛到脑后，不想他了，而只挂念着天女。所以他一反常态，很精勤用功修行，但佛知道他只想修升天做天女的主人。于是有一天，佛乃带他到地狱去见识见识。到了地狱，真是阴森凄惨恐怖，刀山油锅火汤以及各种地狱，令人观之毛骨悚然，全身战栗。最后来到一所地狱，有两个鬼守着一油锅，油锅底下之火似着似灭，且两鬼东倒西歪的大打呼呼睡得香沉。这两鬼其是懒鬼，连油锅都不烧滚他，而光睡觉。于是南陀就叫醒其中一鬼问道：鬼大哥，你做工有否人来管你呀？你们怎么不努力点，怎可躲懒偷安而不烧滚油锅呢？鬼大打呵欠，揉眼答道：你知道个什么？受罪的人到这来还要很长久时间咧。佛有个弟弟叫孙陀罗南陀，现在已经出家修道，但他只想修天福，期望死后升天。天福享尽后，五衰相现，他就要堕入地狱。等他到此油锅里炸，距现在还有好多年时间，所以我们又何必忙着烧滚油锅？我们的工作是很轻松的，天天都可以睡觉。南陀一听，顿时出了一身冷汗，吓坏了。曹高，原来油锅是预备给我的，怎么办？于是佛乃带他回人间，为他说苦、空、无常、无我之法门。这时他便真心用功修行佛法，而证得罗汉果。孙陀罗南陀虽然当初很爱恋其妻，可是见着比他妻更美丽的天女，就不爱妻子了。一旦知道地狱的苦，才又真正发心修道。如果不知道地狱苦，他一定不会发心修行的。这位南陀也叫善欢喜，与前边那位南陀一样别号，不过这位南陀是孙陀罗南陀，
他是以七名来做己名。18富楼那弥多罗尼子。